有多大？看看我的桌子的椅子，还有花瓶，还有蜡烛，所有的东西都被吹翻了，而且现在的风还在刮。我把它们扶起来之后，又被吹翻了。看看风到底有多大。我所有的花瓶都被吹到不知道哪里去，已经不知道哪里去了。所以昨天的风如果没有14级，至少也有12级。这些椅子是我刚刚摆好的，实际上也是都被吹飞了。蜡烛已经被磕得斑斑驳驳，然后，关键是我的月季拱门也被吹倒了，一会儿还需要修复一下。幸亏我的爬藤月季还没有到，如果到了的话，估计是不是也会被吹折了？哎呀，还有我的绣球花也被吹掉了一朵。还有我的台子，还有看我的这个帘子也都被吹起来了。昨天把东西都收起来了，但是依然会被给吹的这个样子了。哎呀，而且绑这个它的也不知道飞到哪里去了。然后我的安吉拉的花瓣也都吹光了。看看我的安吉拉，满地都是花瓣，也被吹的。看看，我要来修复我的拱门啦。